人生不过4字，松弛有度。您现在收看的是舞蹈演员在高强度工作了3个月之后的自洽日记，找回秩序感，拿到生活主动权。Hello， 姐妹们，看看我在哪儿啊？闪现北京喽！看一下，这是我定制的一幅画，老姐妹们肯定都能看出来这里都是谁吧？起床睁开眼睛看到这一幕，感觉幸福的有点不太真实。我其实已经不是刚起床了，8点就醒了，但是现在是下午1点钟。我一直在这里抢买东西。今天北京是阴天，在家里待久就会很不舒服，所以我就决定出门运动。今天的心情必须得是这个颜色啊！你说说你这是几个意思？万事俱备，这天气咋这么不给面？然后我这个健身房还是在 B1层一个地下室，特别害怕会很阴冷，我还穿了一个小羽绒服，结果根本不会，特别热。但是姐妹们，我又要去找新的健身房了，原因很简单，因为这个健身房是顶光。天然的女孩子的思路有时候真的很难理解。我心心念念的咖啡机终于到了，我选了好久才下手的。猫头鹰伙计是不是跟我家挺搭？好看吧？我现在已经迫不及待要做一杯尝尝了。我的好心理蓬松，做咖啡其实还挺好玩的。上菜一了，姐妹们，这商用级别的萃取还有 OPV 稳压，咖啡的香味现在已经飘满屋了。我第一次做，我这第一杯还被我做出这个金杯弄死了。下一步就是打出一个优秀的奶泡，加一个金刀。但是打奶好快，感觉炫出这种台风眼。我是天才吧？这奶泡简直咖啡馆级别的。拉花咱目前正处于学习阶段啊，不准笑。妈呀，自己做的咖啡太香了！再做一杯冷萃给小卢老师，2分就能出一大壶，再也不用提前1碗泡了，爽！姐妹们家里有小果汁的，直接往里怼一点，跟外边的一个味儿。这是给我妈做的，给她尝一下，来你尝一下。味儿老正了。小陆女士已经上头了，她以后老要天天让我给她做，可咋办？今天中午是自己家里做了饭，喊朋友来吃的。我觉得回北京这几天，我的小日子过得越来越有声有色了。一件一件小事可以堆积起我无比浓厚的幸福感。来团里练功啦！今天下午没有人排练。是不是好久没有看到这个背景了？今天来教室不是上班，不是上课，也不是来排练，爽！但其实这次回北京我也并不能多待几天，因为我马上又要跟着团里出去演出了。不过这一天对于我来说也完完全全够了。我估计像我这种人，让我闲久了，我反而还要难受呢。我现在要复习一支舞蹈，叫清平调，因为我这次演出要跳。我实习的时候学过，但我有点忘了。这样，我新发明了一个转，这样。哎呀，好死我！好久没对着咱单位镜子自拍了，咱打个卡，金豆到此一游。哎呦哎呦哎呦！练完了，拜拜。我一会儿补个全妆，然后我要出门去吃饭。江江画好了，今天恢复秩序的最后一步就是出门去感受一下外面的气息。今天在打扮自己和美美出门的这个过程里，我觉得我又吸取到了很多幸福感，真好。这阳光好好看。北京傍晚的气候现在好舒服，不冷不热的，所以今天直接决定在外边吃。可乐满上。今天我最大的感受就是我以后要多在我的生活的点点滴滴里去吸取力量，每个时刻都珍贵，好也珍贵，坏也珍贵，一块块零碎的拼图，拼成一整天幸福的日记。来啦，姐妹们，然后我在路上点了一个这个 NIBU 还是 NIBI 的那个酸奶。莓果开心果，然后这个应该是伯爵茶的，我把它放在冰箱里，一会儿如果晚上馋了的话，我把2口。那晚安喽，姐妹们，我们下期再见吧，拜拜啦。